有人问我，你做这个挣钱吗？这么说吧，手艺人其实就是工人，收入稳定，但是挣不了大钱，特别是在国内追求大牌比较多，对手工比较冷淡的情况。那在国外的形势怎么样呢？举个例子，日本的皮具师年收入百万，主要因为那里的人更懂手工的魅力。那你为什么还在做？因为我在找归宿。啥意思？给我注入了情感的作品能找到一个好的归宿，那个归宿是你吗？